我是一名美丽的公主，因为我活泼又可爱，所以大家都叫我兔兔公主。可是我一点都不喜欢这个名字，兔兔公主听起来就像兔兔公主。我秃头有那么明显吗？听说人间的村民头发都很茂盛，那我今天可得下凡看看他们每天想那么多事却不秃头的秘密。乞丐、流浪汉、穷人、警察、大富翁，这么多人，我该先找谁帮忙呢？请夫人帮忙得花钱，请小乞丐帮忙就给点吃的就行了。先去找小乞丐。小乞丐，你的头发那么茂密，究竟是吃了啥好东西？哎，是兔兔公主啊，你怎么有空来看我呢？什么兔兔公主，叫我拉公主就好了。还有，不用嘘寒问暖，我来就是要你的秃头秘方的。哎，秃头秘方，这公主真奇怪，还嫌自己的头不够秃，还要更秃。原本我是打算给她生发秘方的，但看样子这秘方千万不能给她。我哪有什么秘方啊，我连饭都吃不起呢，头秃不秃都已经不重要呢。你这身后不是还有祖传宝物吗？我都看见了。这是防身用的，才不是，不是什么秘方。好你个臭乞丐，有什么好东西就藏着掖着，你这样迟早当一辈子乞丐。差一点就露馅了，要是让公主知道这个秘方，头发越长越多，那她还不得打死我呀。谁说乞丐纯洁可爱？谁告诉我说乞丐虽然没钱但最诚实可靠？看我下次不给他一棒槌。还是朱点钱去找夫人帮忙吧。请问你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？我想要个秃头秘方。这位女侠，我看你的头秃得也不轻了，秃头秘方再让你秃头也看不出效果呀。什么跟什么呀，我是要治秃头，不是要秃头。哦，这个好办，你看这是我们的毛发增长药水池，你只要在里面坚持泡上7749天，你的头发就会像隔壁乞丐一样茂盛，只要99个钻石就可以终身免费泡药水池。好，也只能这么办了，就算花重金我也要把我的秃头的毛病治好。哇，这药水浴好舒服啊，等到我头发长出来我就去改名叫豪登了公主。嘿嘿，快走，还不赶紧走。别推别推嘛。你们这是干什么？我是警察，这个黑心的妇人买过期药水被举报，我是来提醒你的，千万不要用她的药水，否则会有反作用的。什么？我的头发？不过现在看来也没事，姑娘你本来就没头发，害得我还担心这家伙又来害人了。我怎么这么倒霉啊。